你看这个处方，你说用白芍厉不厉害？好，它这个处方怎么来的？利用白芍在肋骨的地方，我们那个肺的下方，我讲过了哈，肺的下方，任何的脏的下方都是阴，所以你用白芍这个酸收的药，白芍一下去，等于是这个里面很多好像海绵一样，白芍一下去，好像把那个一挤，那水就跑出来。会有用白芍，以后后面还会很多哈，很多地方用到白芍，然后它就不用桂枝什么的，它就用白芍，因为白芍酸收，一挤它水出来，出来以后呢，这个加上这个半夏，好半夏沥水，然后甘水把它整个通通导出来。那怕甘水呢，半夏沥水的药很强，造成胃里面肠胃的津液没有了，放甘草下去，那处方就这样来的。好，所以诸位呢，用处方的时候一定要知道如何用药来搭配起来，来调和病人的身里面的阴阳。当你把病人的阴阳调和到正常的时候，病就好了。所以一定要知道什么药叫做阴，什么药叫做阳，什么药跟什么药配在一起是阳药，什么药跟什么药配在一起是阴药。好，一定要知道这个，这就是技巧。好，那我们经方家这样子讲，温病派没有这样子啊。啊，温病派反正都是滋阴啊。好。好，我们接着下来呢，看脉浮而细滑。这个食枣汤的时候，脉好竖到你一摸上去很细啊，那手这样摸到脉好，摸到脉是这样子，非常的细，然后脉会这样速度很快，动得很快。好，所以有的时候，因为我们经验很多，诸位只要看过几个就会了。我摸病人脉一摸，已经食枣汤已经讲完了。那你不能说病人也什么都不问，食枣汤开完，病人就说你这个医生很差，你没有问我其他，你怎么知道啊？因为经验多了，可是呢，你还是要假装一下，好，帮他检查一下，我其实心里已经有数了。好，那从脉可以得到，我们知道这个病人是伤于饮。按照《伤寒论》的定义，食枣汤症怎么来的？是因为病人被误下，本来是伤寒啊，我是麻黄汤症。那便秘对不对？那按照伤寒论的原则，有表症兼有里症的时候，我们先解表再去攻里，对不对？那一种情形是医生开错了，一看，哎呀，你这个便秘，我大吃鸡汤，还没有注意到他有表症在这边。还有一种情形是病人自己造成的，去买个便当，或便当是坏的，或者吃了死猪肉，对吧？诸如此类的，结果上吐下泻，他本来不想泻的，就吃坏东西泻掉了，变成误下，也等于是误下。结果呢，表的寒邪下陷，从皮肤上好，本来是麻黄汤症，这个水呢陷下来，陷到好肺的下方，造成好跑到肺里面去，也是食枣汤症的来源。好，所以脉悬数，悬是水啦，好数就累积在里面，有寒饮，冬夏难治。好，冬天夏天你用食枣汤开的时候比较难治。那难治不能说你说老师这样子的话，那我们等到春天秋天再开食枣汤，你都没有那么糊涂嘛哈。只是比较难治，并不是说不治啊。好，你千万不要可以等到说我要等，一定要等它到冬天到夏天再去治，好，这个不对。好，那冬天夏天不好治的原因是什么？因为我们这个食枣汤开出去的时候是温阳利水的药，那你冬天的时候是寒啊，好表面有寒，那你在里面清它，好，外面寒水会再回来。比较容易回头，比较不容易根治。夏天呢太热了，你说温阳利水的下去，外面很热，里面又很热，哎，好都不是很适合的时机。好，那脉呢比较沉，好比较悬，就是里面有水嘛，哈，悬饮内痛，好，这个是食枣汤症。好，那继续介绍，因为这个汤很重要，非常重要。为什么我们要知道一些利水的药？比如说你在治疗肺癌的时候，他的状况都很好啊，哎，突然一下肺里面有积水，你要瞬间把水排掉，啊，那你在里面怀疑犹豫，你怀疑犹豫的时候，这个水会滋养癌症，一下癌症就扩散了，所以你要瞬间一下把水排掉。这个食枣汤进去的话，3个小时以内水就全部清光光了，好，清光光。那后面剂量还要怎么用？好，我们下车明天来跟诸位介绍。好。为了避免身上有留饮，对吧？留饮哈，有饮都不好。好，第7个动作呢是脚手要一起动。好，我们平常脚是摆平的，
腿是这样，对不对？这7个动作拉的时候哈，因为有关系到荞脉跟阳维脉，那你往后往后仰的时候，脚要往上提，好，脚要往上提。什么叫往后仰？正面做给你看，这个就不像前面这样子停在那边哈，下半身还是绷紧，手提上来以后转过来，往后侧出去哈，好，谢谢，看到没有？知道我意思吧？看过，好。身体这样往后拉一下，好，脚会往上搬，好，身体这样，好，对，第7个动作，连续做49下，好，做49下，知道吧？好，脚你看那个脚，有没有？后面绷紧，好，练功夫要一点慧根，好。石枣汤就是我们很有名的治疗眩瘾的方子。我们再稍微给大家回忆一下石枣汤的当初在《伤寒论》怎么来的，就是你得到伤寒，太阳伤寒。我们在太阳的时候有3症：太阳中风、太阳伤寒、太阳温病。如果遇到是太阳中风是桂枝汤症，你误下的时候不会变成石枣汤症。太阳的温病。有葛根汤症，你葛根汤症误下也不会成为石枣汤症，只有太阳的伤寒误下变石枣汤症。那门打开，啊，那所以是太阳伤寒，是因为伤到于寒，所以寒水盛。这个时候寒水一盛的时候，你一攻下的时候，比如我们人体，好，表寒。表呢被寒束到，这个时候，当你的肠胃里面食物很多、功能很好的时候，这个肠胃就是我们的免疫系统、我们的抵抗力。由于我们肠胃里面有抵抗力，所以可以把这个病毒呢顶在皮肤的表面上，那病毒在这边在表面上成为相抗的状态。这个时候是麻黄汤症，所以病人呢无汗、恶寒，身如有时候如鞭痛，好像别人是打的那种痛，好，肌肉很痛。那如果你攻下，哦，你应该是发表，结果你错了，一攻下以后寒就进来，一进来了后停在胃里面，眩晕，就是石枣汤症。好，那这个地方讲的石枣汤症呢，一样，好，这个石枣汤症最主要是长年累月，比如说我们有一个病人呢，啊，咳嗽气喘一直没好，哦，我们医生有一句话，不管是中医、西医都有一句话，叫做本省话叫做医书加底少，好，就是好，我台语还好吧，好，台湾生的嘛，好，就是医生都怕治疗咳嗽，所以咳嗽如果久治没有好，一直治还是没有好，这个瘾没有去掉，成为眩晕，啊，成为眩晕。所以我们平常人有瘾在身上，最简单的诊断方法，老师你怎么知道他有瘾呢？很简单嘛，一看它是桂枝汤症，你桂枝汤吃下去，它就好了才对。如果桂枝汤吃下去没好，它还有瘾在身体里面。那瘾就现在分几种，我们现在就介绍这个。那遇到眩瘾的时候出现的时候，这个肺底下有水，只有一种方子，唯一的处方，没有第2种处方。那你如果说老师肺里面有积水，我们给它抽出来，你拿针管进去把它抽出来以后，水还是回来你再抽，好，那就没事，就3天2头跑医院了。好，抽了哪一天你到医院去感染到了 AB virus， 对吧？感染到了啊，就走掉了。好，要不要抽？不用抽。石枣汤攻出来的时候哈，如果清完了，它就不会回来了。但是有的时候还会要第2次、第3次，为什么？因为太久了，太久了以后，你把这个肺里面的水排掉以后，它水又慢慢回来，因为习惯了嘛。好，里面可能有空间，所以你再排。好，那这种汤剂呢？这种菌剂，我们都用粉剂，好，那这个控制的量，你看哈，这3味药呢，把它打碎哈，水来先煮红枣是用煮的啊，然后呢再放药末进去来吞，药末是生用的，好，生用的。剂量我们怎么算？石枣汤里面的原花、甘遂跟大戟，甘遂跟大戟是比较重，值比较重。所以呢，这3个加起来是1000，
3个加起来是1000，好，所以你1/3、1/3、1/3，好，这是等份。那放在那个药的那个钵里面，我们打到钵里面看的时候呢，原花的量就比较多，因为原花最轻，好，那甘蔗啊、大橘比较重，好，所以看起来这个原花会比较多一点，好，因为你都是1000、1000、1000嘛，哈，加起来是1000，然后打碎打成粉，好，然后呢，吞这个汤剂呢，一定要有红枣，那红枣呢去煮。你说10枣，因为我就算10个红枣，哪那么固执，对不对？好，你10个、12个无所谓吧。好，你要喜欢吃红枣的话，就15个也无所谓，没有一定那么固定。好，那由于是用红枣来煮，所以这个汤剂呢，又名朱雀汤。好，朱雀汤。好，大家到我诊所临床的时候，就看到朱雀堂的堂主就是我。好，我这个红枣就坐在南边。好，所以我是天火同仁的位置，那就是这个药要我来管。那这个一剂下去的时候，你用红枣，因为这个是很强的强碱，吐得很厉害，所以你用红枣下去的时候，红枣汤来吞这个粉，红枣可以把胃保护得很好。那一般来说吃的方法呢，平淡，早上呢，清晨6点钟起来吃，好，不下者明天再吃，加重一点，好，得快力后弥粥之养。这个你一天吃1次，如果没有吃了1次以后，吃完以后应该1个小时、2个小时以后开始上吐下泻。那如果是完全没感觉，就不要吃了。第2天呢，你把它加重，再加个半钱进去，代表剂量不够嘛。这样子，张仲景要写的意思就是告诉诸位，这个药很强，最好最高明的医师呢，处方是恰到好处，不过也不可以不急，不急的话你手太软，铅笔不够力。开的剂量不够，好，那水没有完全排掉，好。那一般来说，病人吃完以后呢，这个你们要学会，以后诊所我们开处方的时候，你跟着医师跟病人讲，我就不重复讲，不然每次讲好累，好。你叫病人呢，我们平常这是墙壁，这是洗手台，好，洗手台，啊。那你如果呢抽水马桶，一般是马桶在这边啦，好，抽水马桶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你坐在这边对吧？洗手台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平常这样做对吧？对不起，指导汤呢，你跟病人说侧过来做，好，就是脸在这边，身体的头脚2只腿在这边，就面对着这个，坐也是坐这边，好，吐泻一起发生的。如果你是直着做，吐来不及吐，还是跑到外面来，泻来得及泻，就要侧过来做，好速度很快。好，你一般来说，你开始吐的时候，一般从差不多8点钟，有的时候半个小时，有的时候1个小时，有的时候2个小时，大概要做了3个小时，3个小时以后就症状就去掉了。所以这个药在身上超不过3个小时，偶尔有的时候呢，这个下去，病人没有感觉啊，好，就要隔天再来，好。那有一次呢，我一个这个是我们也是朋友，也是老病号，他什么感冒，小到什么感冒什么都来找我，连手指头破个洞也来找我。好，他绝对不吃西药，这个老外很可爱。就有一天来了，我一查，他说我不能躺下去，好难过，一直咳嗽。我一查食道汤针啊，他得什么食道汤针啊？又没有，都是我是他的医生，对不对？我怎么可能把他搞成食道汤针啊？对吧？可是他看的是食道汤针啊，好。先解救急嘛，好，就开食道汤给他吃，吃完以后，我说给你1剂吃完你会怎么样？这样吐啊怎么样？第2天来完全没感觉，我再给他1剂还是一样哦，不对，我得跑到药房去，因为那个药房正好在交接换人，这个药房来了呢，食道他就把原花、大橘跟红枣混在一起，变成1000，那这个就变很少了，就根本没感觉。当场被我臭骂一顿哦！你这种草菅人命，交接的时候没有交接好，好，然后我重新配1剂给他，1剂就全部去掉了，他就好了，好，所以处方一定要正确，好，这个红枣跟外行人不懂啊，外行人就叫吃红枣嘛，好，实际上红枣只是保护他的胃，因为上吐下泻以后，预防他的津液伤到，好，所以会用红枣汤来吞服这个食道汤，
好，这个悬隐内痛，痛在内痛就痛在哪里？痛在两肋这边，好，胸肋这边，好，这两边都会有。